会怎么样去找到关于喜悦的线条，也会怎么样用我们的身去表达。一人选一道地板，要非常投入的把你的精力灌注在这个地板上，然后跟它产生连接，会好好的把这个地板擦过一遍之后，在这个干净的地板上开始今天的课程。所以是未来的每一次，我们都会从这个拖地板开始。就在走的过程里头，让自己好像慢慢醒过来，然后稍微留意空间的方向。不管做表演或者是整个人重要。